各位同学，大家好，这里是由 IT.com 为大家提供的 Node.js 系列教程，我是主讲老师大地。这一讲我们继续给大家看一下这个 Cookie 的一个使用，然后这一讲的话，我们主要给大家看一下这个 Cookie 的一个加密。在上一讲的话，我们给大家讲了这个 Cookie 的一个使用用法的话，就是你首先安装完成以后，引入我们这个Cookie parser 啊，引入我们的 Cookie parser， 引入以后我们设置这个中间件，设置完成以后，我们通过 res 一定要注意 res.cookie， 我们可以设置我们的 cookie。 设置 cookie 的话，那这里边有三个参数，第一个是它的一个 cookie 的名字，第二个是我们这个就是保存到我们这个 cookie 里边的信息，然后第三个的话，那这个第三个的话，它这里边有这么多参数，比如说首先有个 max age， 表示它的一个过期时间，对吧？过期时间，还有啥呢？还有这里边的这个域名，对吧？domain 对吧？域名，还有我们这个 parse 以及我们这个 http only， domain 的话是干啥的呢？就比如说我们这里边有多个二级域名，我们让这个二级域名共享我们这个 cookie 信息的时候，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设置我们这个 domain， 然后这里边设置它这个域名，就是一定要注意这里边是点，然后我们这个主域名，那这样的话我们这个多个二级域名就可以共享这个 cookie。还就是我们设置个 parse 表示啥意思呢？就是你如果在这里边设置 parse， 那表示只有在我们指定的这个路径下边，它才可以访问我们的 cookie。 那还有一个叫 http only， 如果你这里边 http only 等于 true 的话，表示这个 cookie 你只有在我们这个 Node.js 服务端才可以操作，你没法用我们这个 JavaScript 这样的脚本语言去操作这个 cookie。 行，这就是我们前边给大家讲的这个 cookie 的一个使用。但是我们会发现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这里边保存的 cookie 信息，它是一个明文存储的那这样的话用户他可以随便改啊，当然我们加密以后也可以随便改那这里边的话用户其实能看到它。那如果我们让用户看不到这个 cookie 信息，那我们怎么办呢？那我们其实有多种方法，对吧？第一种就是我们保存的时候加密啊，第一种就是保存的时候加密。就是让用户看不到这个 cookie 的明文信息。那我们首先一可以保存的时候加密，然后第二可以干啥呢？可以利用 cookie。就是我们这个cookie parser 这个模块里边给我们提供的一个参数就是用 cookie parser 里面提供的一个参数叫什么呢？叫 side， 对吧？这里边有个这么一个参数，那我们如果把它设置成 true， 那这时候我们保存的 cookie 信息它就不是一个明文的信息了。那你仔细看cookie 里边有个 side 属性设置成 true 行，那第一种方式我们就不给大家讲了，回头自己研究一下。那这里边我们主要是给大家讲 cookie， 对吧？这个保存时候加密，这个和我们这个 cookie 其实没多大关系，对吧？我们这里边主要讲的 cookie， 所以我们就看这个参数怎么用。行，那下边大家看一下这个代码那这个代码的话，我们把这个去掉我们就直接写这么写。然后 set 的时候，那这里边我同样设置信息比如说这叫 user info， 我写个就写个 cookies 直叫222或333-22-info。 行，那你看一下如果我这里边我先把这个也去掉， http 也去掉就是我们这个 parse 也去掉，这个也可以去掉都去掉，就有个过期时间。那这样我一运行的话，它是不是就设置了我们这 cookie 信息叫 user info？ 那这时候我们是不是可以看到这个信息那我们先看一下我们先不加密的情况看一下，运行一下运行以后，那你仔细看了然后我们在我们这个浏览器里边运行一下，那我们看它打印出啥。首先打印出一个什么呢？打印出一个空，是因为我默认没有我们这个 cookie 信息。那这里边的话我们执行一下这里边的 set 以后，那这时候是不是设置成功？设置成功以后，那我们再返回走，那这时候是不是就有这个 user info 了？有 user info 以后，他拿到我们这个信息了，但是这个他明文是正确的我们想的是在这里边保存的时候，你仔细看就在他这里边保存我们这个信息的时候你发现他是不是也是明文存储的
啊，也名为从属的。那我们想的是从属的时候给它加密，对吧？啊，给它加一下密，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用 cookie 啊里边给我们提供的这么一个属性叫 side， 对吧？啊 ，side 这个属性 ，side， 如果设置成 true 啊，表示加密 cookie 信息啊。行，那我们看一下啊，看一下对不对？那这时候你看一下啊，我在这里边我写个 side。啊，我就是我在这里边设置的时候，我把这个参数设置成一个 true。稍等一下啊，true true。行，那我们再运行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啊。当然要注意，就是你这样设置以后一定要注意啊，就是你用我们这个加密的方式设置，直接这样设置是没有效果的。我们要给我们这个 cookie 加密，我们需要设置这么几步。首先的话，你在这里边就是中间件。在调用我们这个中间的时候，我们需要给它传一个随机的一个参数，就这里边任意传一个字串都行。这表示我们要加密的一个算法，对吧？当然这个算法具体是啥呢？我们有兴趣的话可以研究一下它这个源码啊。那这里边的话我们就直接用了。那这里边就是你要注意，这里边写个si 行啊，随便写个1234567也行，就是表示我们要用这个字串进行加密我们这个 cookie 信息。那首先这是第一步完成以后，第二步设置完成以后，那我们直接这样获取它是获取不到的。我们要获取这个信息，我们要怎么获取呢？我们要这样去获取，你仔细看啊，就通过这里边要写个 side cookies， 那这样才表示获取加密的 cookie 信息啊。行，那我们走一下看对不对啊，来运行一下，那我们看对不对啊。那首先的话，那我们这里边还是啊，我刷一下有没有值啊，没有值，对吧？没有值以后你看一下啊，那这时候我们执行一下 set 走啊，设置成功以后我们再返回走，是不是有值了？有值以后，那这时候我们再回到这儿，你看一下，那这时候它是不是就把我们这个信息给我们加密了，就是我们这个 value， 你发现它是不是通过一种算法给我们加密了啊，加密了，对吧？那这种加密的信息，如果你要访问，你就要通过这种方式访问啊。啊，这就是我们说的这个cookie 的一个加密，还是非常简单的啊，经历三步，来给大家写一下啊。我就写到下边啊，叫 cookie 的加密啊。那第一步，首先的话，我们需要设置我们这个。就是中间件，配置中间件，然后这里边这个参数表示加密的一个随机字符串啊，就你这里边这个字符串随机给它放进去，然后还有第二步就是我们在这里边要设置它的时候啊，设置它的时候在这里边加个这个东西，然后第三步表示使用的话，那我们就可以通过这种方式进行使用。这种方式进行使用，这也表示获取啊，获取一定要注意啊，就经历这么三步，那我们就可以把我们这个 cookie 加密设置成功啊。